你那温度上40了吗？小时候农村的3伏天没有空调，人们是如何度过3伏天的？是这个刚进入初伏，一打开手机，意料之中的高温预警。放眼全国，大部分都被高温炙烤，于是网友开始苦中作乐。河南人确诊为红孩，放眼望去，气温地图一片橙红。山东人落个铁扇公主的称呼，形容在高温天气下生活的状态。北京人确诊为哪吒，动辄40多度天气，像脚踩风火轮上班似的。不知道你所在的省份被确诊为什么？我所在的地方酷热的时候是可南，雨多的时候是郑州，过几天要下雨，一热一闷成蒸面条了。饱受炎热之后入侵，大家第一个要感谢空调发明者，多亏他送来丝冷气，才能驱散入伏时的闷热。问题这才是初伏啊！7月6号，全球的平均气温创历史新高。哎呀，专家推算说，或是最热的一周。被太阳烤久了，人人得了空调依赖症。农村人们没空调、没电扇是怎么熬过3伏天的？干活会让人忽略炎热。在农村上学的人呢，总比城里的小孩多个假期。那就是农忙假能有7天左右，主要帮家里人干农活。夏天昼长夜短，孩子们会跟着大人们地干活。那个时候呢，其实不算太热。等快10点来钟回家，11、12点吃完饭补个觉，到3、4点。意头没有那么毒辣了，继续劳作。诚意的说，没感觉是假的，谁都想躺下舒服的，但停下没有收成。忙完下收会进入到3伏天，那解暑的方法因人而异了。小男孩们会光小腚下河洗澡，女孩会选择在院子里放一大盆晾晒的水，到了晚上洗澡温度刚刚好。家长吃过晚饭，3、5成群的聚集在村口，一个小板凳，一把扇子，村里的情报站就这样诞生了。90几年，村开始通电了有这个条件的开始买摇头小风扇，有的挂起了大吊扇。印象最深的是钻石牌，现在这个牌子还坚挺着呢。通电没用尽兴，为了满足城市用电，开始拉闸限电，所以农村停电现象大家习以为常。一停电就能白嫖小卖铺香芋味的大头雪糕，所以无论是停电还是来电，都是无比的快乐。晚上8、9点钟来电的那一刻，高兴的像是某种恩赐一般。朋友说了，为什么农村的3伏天，夏天3伏天比城市的更容易度过？首先，第一，有纳凉地，房前屋后种的树10几米高。第二，个别家庭建的楼房呢，会铺张竹床，铺个凉席，轻罗小扇铺流萤，听夏夜缠绵，观星空，卧看牵牛织女心，感受凉风习习，估计半夜还有点冷清呢。第三是什么？热岛效应。城市人口稠密，车辆多，绿化面积少，高楼大厦全是水泥、砖、沙、石块等材料浇筑而成，吸热能力太强，散热能力太慢。城市因其下面店面呢和人类活动的影响，气温比其他地区呢偏高，自然形成的热岛效应。因遇上了高温天气，身处写字楼或者高层居民楼的人们就会被上烘下烤。如今村里停电也变少了，家家户户安安了小空调，面对着炎炎夏日就没得那么难受了。所谓虽入3伏暑气狂，春有晚风度艳阳，颗颗成盘是绿化，化作浓阴送清凉。所以你那边天气是哪路妖怪呢？欢迎来留言啊。